而为了宣誓证明推动环境保护清洁工作的决心，玉里镇公所27号的清晨6点多，由镇长龚文俊率领全体的员工来实施第一次的环境清洁日，动员推动街道打扫活动。一大早可以看到穿着制服的公务员就在车站前拿着扫把在打扫整理垃圾。这是玉里镇公所为了宣誓证明推动环境保护清洁工作的决心，玉里镇公所27号的清晨6点多，由镇长龚文俊率全所员工实施首次的环境清洁日，动员推动街道打扫活动。龚文俊表示，公所员工分别在各街道实施街道打扫活动，表达对环境的关怀，期盼带给大家更完整、整洁、美观的环境。为了玉里镇的未来能够更好，像我们的乡亲能够大家一起呼应让玉里镇找回该要的繁荣的这个景象需要大家从头开始。虽然说非常非常的微薄的一些工作，但是我相信我们动起来了。总会感应我们的乡亲能够一起做环境保护清洁工作，仍需靠全民持续参与，共同维护环境。玉里镇公所借由这一次活动，希望全民能大家一起来为生活环境尽一份心力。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